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KA 猕猴桃脑，太好笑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KA 猕猴桃脑袋不长毛的张志翰。我发誓要做老大，我发誓要做老大。每个人心中都有光，正是这一束光，让我坚持打磨每一个角色，热爱探索每一面自我，从容迎接每一种试炼。时光沉淀，集聚心中的光芒，不忘初心，闪耀出无限能量，陪我在奔赴未来的路上，耀出心中的光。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，我希望我可以给大家带来满满的正能量，希望大家能够天天开心，工作顺利，学业有成，看见我就会很开心哦。